水，添加老酒以补足元气，半糖半水，半酒半温，打入鸡蛋，文火慢炖，保持60度左右的温度，酒气蒸腾，让蛋液悬浮凝聚，成型即止。关键在关火后不开盖，让蛋继续成熟，慢慢封住蛋和酒的元气，集中食物的生命力，造就一道堪称完美的食养珍品。用冰糖、红糖调制糖。